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饿的男孩。这里有一个老乡的电视机啊，放了，其实出去打工之后放了很长一段时间，现在开机开不了，就差点没有任何反应。我们准备给这个老乡修一下，看看里面到底是什么坏了啊。哎呦，又是三大本儿啊！这里个逻辑板、主板、电源板、驱动 LED 驱动板。电插上，没有电，没有任何输出电压了，朋友们，320伏电压是有的啊，待机电压都没有吗？这个没有待机的输出电压，CPU 那边可能都不工作，所以它这个二次电源它也开不了机。我们准备把主电源板拆下来，300伏啊，一直在掉电，给这个300伏给它放个电。放个电，这也安全一点。我们把这个电路板啊，把它电源板翻过来看一下，这上面有一些地方已经生锈了啊，就是银角上面生锈。但是这种银角生锈的话，影响应该不是太大啊。我们现在这个刚才测试的这个输出这边的啊，这边输出的待机它有个5伏待机电压都没有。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个5伏待机电压是第五级电压，然后顺着这个线路长到这里。啊，到这里，这个地方就是个5伏的变压器的输出，然后这边4、5伏的这个负电源，就是待机的时候，它只有这个小电源这一块在工作，输出一个5伏给 CPU，然后你按了开机键，然后 CPU 给一个开机信号到这边，然后这边这一个，这边这一个控制电路才开始工作，然后这边的其他的电压才有什么12伏啊、24伏啊，这些电压才会出来啊。这个负电源芯片用的是这个 A6059H，这个电源芯片我是第一次见啊，以前没有见过。这个地方好像有点生锈了，这个地方看到没有？这个直接断了啊，这个跳线直接烂了，断掉了。这个是整流的之后的直流300伏，然后过来供给这个待机电源工作，但是这个300伏这个线烂断了。有可能是因为这个原因引起这个电源它工作不了，得不到电压。我们把这个跳线啊清理一下，然后把它换个新的试，直接跳过去试一下啊。看到没有？跳线啊，烂成这个样子了。这玩意居然能生锈啊！这些银角啊，我拿个磁铁吸一下试试。哎呀，居然是铁的！哈哈，这个想拆下来把银角处理一下，结果另一端它生锈了，那银角生锈了，拔不下来，直接拔断了啊！这头，这地方腐蚀之后还被烧了碳化了，好像。我们重新搞一段这个导线啊，当做这个跳线。原来的这个电容没换一个，电容也焊好了，导线焊好了。然后把这个板子清洗一下。我们现在准备通电试试啊，我们都已经换好了。5伏到了啊。开机啊，测一下这个，OK，开了，看到没有？24伏也有了啊，这个5伏，OK，电视机亮屏了啊，应该是已经 OK 了啊，朋友们，已经修复完毕了，我们准备要装机。这个地方还有一个小磁环，也是一根跳线，也是有生锈的啊。好了，把这个该换的都换完了啊，这些有隐患的、生锈的这种，我们全部都给它换掉啊，磁珠还有这些东西，不然的话它可能以后会冒问题出来。在这个装后盖之前再试一把。OK 啊，这背景灯已经亮了，看到没有？这个底下。
个电视机已经 OK 了啊，可能是主板放时间长了，上面都生锈了，有些零件啊或者跳线的引脚都锈断，我全部都更换一下。那么这个已经是搞定了啊，这个就要送给别人了。本期视频到此结束了，喜欢朋友可以点个关注、转发、点赞，拜拜。